上台北小巨蛋开个唱，被许多歌手视为生涯重要的里程碑。凭着《我是歌手》再次翻红的彭佳慧，为了表演嘉宾人选伤透脑筋，最后以一封文情并茂、堪称是情书的邀请信，请来音乐教父罗大佑完成这美丽的艳遇。是铁肺歌后，穿着肤色镂空水钻礼服的彭佳慧，熬了19年才终于首度公蛋。事前还跟经纪人打赌，尽管情绪再澎湃，整场演唱会都不能掉下任何一滴泪。耶稣留学中心特别报道。